小学诗，名伦第二。第一当知孝，原为百善先。谁人无父母？各自想当年。十月怀胎苦，三年如不勤。待儿身长大，费尽万般心。想到亲恩大，终身报不完。欲知生我得，是把养儿看。 精血为而尽，青年不再还。满头飘白发，红日已西山。吾有反哺意，羊身跪乳情。人如望父母，不胜一畜生。奉养无多日，钱财无较量。果能亲亦味，不愧做儿郎。侍奉高堂亲，时时节念真。 寝善须着意，温清要留神。亲色平心察，亲言仔细听。须知亲意向。当顺在无形。怕骂低头顺，糟糠被自吞。但求亲事意，吃苦也甘心。若说万千差，爷娘总不差。 你心曾尽否？能拒越亲吗？父母同天地，良心各自明。倘将亲忤逆，头上听雷声。兄弟休推脱，专心服侍勤。譬如丹养我，推脱又何人？随父皆为母，何分厚与亲？皇天终有眼。 不负孝心人，孝子人人敬，天心最喜欢，一生灾祸免，到处得平安。心急紧汤药，亲中骨里寻。求安须入土，坟墓早留心。火化烧棺事，旁人心也寒。骨焦烈焰里，何若学中安？ 宗祖虽然远，逢时祭必成。木门勤拜扫，好展后人情。人子原当孝，还需心腹同。一门都孝顺，家道自兴隆。媳妇孝公婆，神明保护多。丈夫一教训，最好一家和。 若到举儿时，须知所以辞；即由伤保暖，任意变成痴。逆女最堪伤，心肠似虎狼。结冤终有恨，灾难一身当。一样皆人命，何分女与男？母亲原是女，理可细心参。若有后妻时，莫将前子疑。 于无亲母在，仍是己之儿；后母更须慈，前儿及己儿，己儿倘失母，他日亦如斯。又父子之亲。 若到为官日，须知报国恩。倘令贪与酷，枉读圣贤文。吾祖起何年？长耕盛世田。况今家已直，欲后更光前。国事如家书，荣身须知身。坐中才尽孝，勉力学纯臣。 莫意穷居志，须知达道时。朝廷重爵位，才得要相宜。徒识天界路，忝居正是唐。从来如此辈，几个九荣昌。一入宫门里，当权正好修。好开方便路，应得子孙留。 若说草莽臣，教条要奉遵。八八须守分，便是赵平春。并把皇恩报，银草须早完。倘然久拖欠，四季不平安。同享承平福，人须学善良。倘为邪教务，何以报君王？又君臣之意。 夫妻偕老，平居贵在和；一家相忍耐，得福自然多。家有贤妻子，夫难少祸殃。三从兼四德，自有好名扬。娶妇休论色，也休论嫁妆。唯须贤惠女，好与过时光。择婿只宜贤，切修所聘钱。 女儿身所靠，一物到何年？婚嫁宜从简，愚人外面装，惹江明者笑，何算是排场？男女阴阳判，宜求廉耻全。男须名教重，女以节操先。内外事相分，起居各有群。从来兴业者，规范至今文。 器物修香甲，语言献一捆。夫妻犹贵敬，别泪况非伦。嗟而修贪色，贪来性命伤。骨髓唐一窟，药物总难藏。况彼偷香者，心中未暗伤。自家有妻女，谁愿臭名扬？见色修生心，天公本祸淫。 一时勿失手，抱处总墨镜，有男女之别。 兄弟最相亲，原来一本生。兄应爱其弟，弟必敬其兄。骨肉见天真，钱财勿计论。语言修急切，颜色要新心长幼皆阿四，亲心总挂赢同胞看亲面，切切勿伤情。 是好亲兄弟，休将两耳偏。至亲能有几？少听枕边言。入耳多闲话，遂将兄弟疏。因书成水火，是想提携出。同气连枝重，休将姊妹轻。倘命恩惠薄，父母暗伤情。 博书须尊敬，同堂亦最亲。居家推掌上，相待贵殷勤。兄子如吾子，弟儿即己儿。何须分别看，一是两生仪。宗族宜和睦，相邻要让推。丝毫曾刻薄，怨气招之来。饮食行年作，都宜长者先。 此中天险在，一样既前嫌复代耕耘籍，须知幼者宜。方刚年富日，斑白力衰时，幼长幼之序。 有道宜相敬，端人耐久交。知心千古事，怀诈起英豪。劝善兼规过，良朋所以才。倘然相戏骂，谁复劝归来？酒肉非朋友，须防入下流。食亲方正土，雅饭自家求。 交友尽贤良，芝兰室内藏，满身皆馥郁，不亦之兰香。好雨不闲游，鲍鱼四里头，满身腥臭气，尽是鲍鱼流。只有言无讳，羞云不愿听，听言过自少。一理饼如星，唐喜人欲我，欲言日益多。 欲多因自是，一理见消磨。两者以心交，相投等期交。纵然当患难，托庇似同胞。是有面交者，嘴甜苦在心；你无相救意，下时坠玉身。劝而抚青年，相交则必先。其中关系大，必是盼于贤。 在我有身中，勿结人之中；结中嫌隙出，交友岂能中？与我秀如兰，勿尽人之欢；尽欢留异路，自顾反难安。我若待朋友，时时要尽情；纵云人间隔，酒也自分明。又朋友之信。